但是像先生请教法务长是说，我们在工会这边的工作可能有非常多跟民众打交道的经验，那能不能说说看这些打交道的经验对我们的比如说给进一步提供修法建议上面有没有什么样的帮助？跟民众打交道的经验，因为毕竟因为工会的角色比较多，当然会跟产业企业嘛，那进一步基本上因为他的一些政策或法案一定会比较涉及到产业比较多，那所以说你要把这样的一个东西能够将来要被规范或者被适用的产业，他们要能够适用，你当然要了解那个产业他们的想法，然后把那样的一个意见收集给政府，那政府弄出来的东西才是符合产业需求的嘛。如果你种的是一个不符合产业需求的东西，其实它就不会创造产业的利多嘛。那产业你不会创造它的利多，经济就不会好。好，所以我想我们从工会的角度在看这个事情，就是怎么样把产业的声音能够转达到政府，然后形成政策，那就是工会的角色。接着法务长刚刚的答案，您提到的是说工会最主要的角色是把产业的声音带到政府里面，那这中间最困难的点是什么？最困难的点就是说，其实企业里面它有各种不同的规模，然后呢每一个不同的产业，比如说同样的一个产业里面，有人重视的是比如说外销，有人重视的是内需市场，有人做的是生产制造，有人做的是通路，那每一个不同的这个环节里面，上中下游一直下来，其实每一个人关键的点不一样，这已经是一个基本结构就不一样。那第二个就是说，有的人他专注在做他的生意，那有的人他很关心产业的政策，那每一个不同的企业规模，甚至一些企业负责人，他关心的角度不一样，所以说一定会担忧，就是说，因为这些都是不同的利害关系人，那你怎么把这个意见平衡，或者是你怎么能够掌握到真正的一种所谓的民意，然后进而把这个东西提出来，是一个比较符合的意见，或者符合产业发展的意见，这个应该都是我们会比较顾虑的。OK， 谢谢董事长。那以我们现在这个案子为例，民众在平台上面提案，那同时有5000个网友的支持，所以等于这个提案它代表了5000个民众的声音。对。那这样的声音进到我们工会里面之后，第一个是我想先问的是说，工会有没有处理过这样子类型的民意？那如果没有的话，您觉得这样子类型的民意进到工会里面来，那再往上送到经济部这边来，做什么样的程序上的处理，对你们来讲是比较可行的？因为以这次的这个案例，其实它代表的是一个消费者或是一些消费者他们的想法。那如果说今天如果那个业别他所提供的是内需的市场，内需的服务，那换句话说，内需市场跟内需服务的消费环境好跟坏，它一定会影响那个产业的发展，对不对？或那个商业的活动的发展。那所以说，过去我们往往有时候民众会打电话到工会来，然后他可能申诉一个东西，反映一个东西，那我们把它当作个案来处理，因为它叫个案，单一个案。那你每处理一件事情，你一定会有要耗费跟投入的经济成本嘛，或者是你觉得那个个案到底是不是多数人，如果他只是个案，那你可能按照一般的个案的处理模式，就是问一下他的想法是什么，或者是跟他对应的企业是谁，然后做一个沟通，那做一个协调，那就是过去我们扮演的角色。那用5000人这样的一个角度，我想数字它代表了某种意义的，到底是应该是5000还是多少，也许不一定好。那不管如何说，它有一个门槛在那里的时候，那就代表这个问题
可能是多数人在关心的，只是今天有一个人、两个人，他提案他发声了，对吧？这声音发出来，那有些人支持他、认同他做这样的一个提出来一个讨论的时候，那就不是个案，对不对？那不是个案，你一定要不能用个案的方式来处理。那不是个案，你就要跟人家去讨论，就是说，哎，那为什么他们会有这些的意见，对不对？那他也代表是一个民意嘛。那换句话说，今天有这样一个民意的时候，你用这个民意再去跟政府或者是厂商去谈这件事情，那是不一样的角度，甚至是不一样的一种 power。对，因为工会在这个角色上面，我们没有说一定是站在哪一方，我们只是觉得，哎，今天有这些问题提出来的时候，那我们站在这个平台跟沟通者的角色的时候，那你该怎么样去反映这个问题？那所以说，5000人那就代表是一个民意，所以当你在谈这个问题的时候，你被得到的重视度相对的会高。我们怎么处理多数的意见啊？基本上就是说，当同样类似的问题，如果有好多个消费者都来提这件事情的时候，那要看对应的企业是谁，说明是同一家公司所发生的问题啊。那我们可能就会认为，哎，是不是你这个公司在当下，你可能你的，比如说公司的服务的这些提供，不论是不是你的设备出问题，或者是你服务的方式出问题，或者是你提供的规则出问题，啊，那我们只会跟他讲，哎，这多数人提的那就不叫个案，那可能是好几个，那你们请你们怎么去处理？我们会用这样的方式去跟企业沟通，啊，那这以往都是我们比较，甚至必要的时候，那就把相关的业者找来，给大家就告诉人家说，哎，最近消费者反映的这些问题，或最近人家提的这些问题，或者是跟主管机关讲，就是哎，最近有一些人在谈这个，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来检讨看看，到底这些的规则是不是要修正？啊，那这个过程当中比较多，就是纯粹是比较沟通协调。对，那到最后，你确不确定要这样走？因为他的沟通协调，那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消费者只是反映意见，然后在这个沟通协调过程中，他未必会在那样一个协调的会议跟场合出现，对，未必。那所以说，他未必是一个，如果今天工会算一方，消费者算一方，那业者算一方，或者是把工会拿掉，还有政府算一方，他都不会是多方的沟通，可能只有双向。而那个双向里面，消费者可能跟企业之间还是没有沟通，对，那中间只是借由工会这个管道去做沟通，所以是双向，然后它画不成一个三角形。对。那所以法务长，从您目前的叙述听起来，工会的角色其实相当的吃重哦。那所以当时这个提案，经济部接下来之后有通知工会这边说，哎，我们行政院这里可能会开个协作会议。那当时您对协作会议的这个，就是即将召开协作会议这件事情，您当时有什么样的想法，或者第一次听到这个东西，你觉得心情是怎么样？其实老实说，当那时候同仁跟我讲说会开协作会议，我现在要协什么作，啊，是要协力什么，或者大家来做什么？一开始是实在是不太了解那个状况。那是谁要来，然后跟谁，我们都不是很清楚。老实说，在那个过程当中，不是这么了解协作会议它真正的作用是什么。啊，也许把它想象为说，哎，可能是，民众这个提案要进入最后，大家比较深入讨论前的前置作业。啊，最多可能想象成是那样子。那
一开始当然我们也会想，哎，又想，哎，那要那协作会议我们要准备什么？是我们要 defense 民众的提案，好，跟他讲民众提案不需要，民众提案怎么样？还是我们要去跟谁先做事先的讨论，来准备这件事情？好，所以我相信很多人可能刚开始，我不知道在其他提案当中，其他的单位。我想一开始对我们来讲很诚实的必须说，当我们看到这个时候心态的反应的里面的这个不应该讲 defense 啊，就有一点就是说接受度跟另外一方的接受度跟反对这个过程当中，我想反对绝对高于接受，因为我们在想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对，当初有同仁应该有生气那是不是不知道对协作须知的想法，能不能达到告，就是这个反应是在看协作会议须知之前还是之后？这个反应哦，其实我应该说，从一开始真的我必须说，因为完全没有run过这个东西啊，也没有完全没有参与，因为如果这个问题是说，哎，一开始的时候，那我必须说，一开始因为没有参与过，也搞不清楚。那所以在那个状况下，应该说不知的这个状况，一本再多的这个说明或是什么，因为没有实际run过，你就会不清楚。那心态总是想象的东西就，这时候我们的角色到底是什么？因为到底民众所反映的是对业者的不认同，还是说对我们在执行，比如说进一步委托的这个？比如说游戏定型化契约应该，因为当初这是我们协助政府机关去做拟定草拟的，是对我们这个的不认同，还是哪一个的不认同？哦，所以在这里面会有很多的 confuse。对。那所以听起来，在会议之前，其实我们真的非常不是很了解这件事情到底是什么，对，有非常多的疑惑。那到了实际上开会的时候，跟您事前的这些疑惑比较起来，你觉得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就是实际到了会场，在会议中，那你觉得说，哦，原来是这么一回事。那这时候您的想法又是怎么样？我到了实际会议的时候，我现在会慢慢把它比较定位在所谓的比较，因为最近在谈很多网络问题的时候，大家通常会用一个叫做网络治理的概念。那网络治理的概念就是一个多方利害关系人，大家来针对网络上面共通的问题，去寻求到底应该怎么处理的一个方向跟答案。那后来实际去那个会议的时候，我个人心态把它定为比较像是多方利害关系人，政府要一定要在那个地方要参与啊，对不对？相关的单位要参与嘛。比如说，在台湾处理跟网络相关的议题的时候，最大的困扰点往往就是不知道谁才是主管机关。好，那相关的单位一定要见。举个例子，这到底，因为这一次的提案是跟游戏有关，那很清楚，进一步工业局它是主管机关，对不对？那消保单位，他进来的角色是什么？过去我们在想象的消保，很多消保单位是我们提一些草案，比如说消保处去让消保处审议。好，那消保处审议里面又有很多的外部的这些什么消费者团体的代表，或者是学者专家。好，那他们进来这里，他们该扮演的是什么样的角色？好，还有那其他单位进来有什么？那业者进来。业者又是另外一方嘛，也是一个利害关系的。那消费者也是利害关系，然后还有，应该还有一些，比如说关心这样问题的一些，比如说学者专家或是什么，因为大家进来看这个问题，把多方的意见放在这里，那这个东西的讨论会比较不是说过去很多政府议题或是很多东西的讨论都是小众，名义上好像代表很多的大众。其实很多参与会议里面的过程，大家心里都很清楚。有些参与讨论的人，其实他后面真的带着名义吗？其实他也没有，他是收到会议通知，我就来开这个会议，然后就发表他的意见。可是他真的能够代表
多数不同利害关系人的意见，我认为不是。那参加那个会议，我就比较把它定位真的是比较多方利害关系人，大家针对民众的提案来怎么讨论这个问题。对，那过程中你觉得，因为我们有分早上场跟下午场，你早上你比较是在厘清事实，下午是依据厘清完的事实还有什么样的配套，那针对这个部分，这两个部分你的你比较印象深刻的互动上下场分别会是什么？我觉得厘清事实这件事情是蛮好的，因为在很多的一些讨论的过程当中，我就参加很多会议，参加多了你就会知道，就是说很多人一开始呢会议就会列几个提纲，然后大家针对提纲来各个发表意见，然后有时候呢有些会议里面的主席他有预设立场，所以在一些过程的讨论当中事实完全不是清楚的，对，他假设来参加会议的人每个人都该清楚该懂，那可是实际上面未必，所以我觉得对厘清事实是有助于有帮助的。比如说提案者说他提出那到底外挂这件事情到底是什么问题，到底是消费者的问题还是业者的问题，这必须要厘清的。因为大家所想任何一方所站在的是业者会讲外挂就是你消费者不对啊，你怎样怎样怎样，好，那消费者有时候认知的外挂就是说其实你要去抓外挂啊，不然我就会造成我游戏的不公平啊，那业者有没有能力去抓外挂，对不对？那所以这个东西去把所有厘清事实，就包括怎么做是可行怎么做不可行，厘清到最后浓缩那个问题，我认为这个是蛮好的一个讨论，因为它本来就应该花时间的。因为否则过去我们每次想到消费者在跟我们谈外挂问题，不外乎就是啊外挂要怎么确认你有外挂，啊不然就是在讲说抱怨业者不抓外挂。对，那其实抓不抓外挂，那这件事情来讲，我从一个经营企业的角度，老实说，他怎么有那么多力气去抓外挂？如果他的那个游戏里面有好几万人在。没有一个企业有那么大的成本可以去做这件事情，对。然后换一种角度，那另外有人会心态会讲，游戏嘛，不过就是娱乐，不要那么认真。好，可以不同的角度就，所以我说厘清事实是有必要，你才知道说这个问题到底要解决什么。对。谢谢。那有没有参加过类似这样的方式的会议？其他的、我个人有啊，我有好几次去行政院那个唐政委主持的，不是唐政委吗？每次去好像不是主持，唐政委大家坐旁边，好像每次都有不同的主持人。他也那有几次，包括国发会有提过，比如说线上的这种医疗的问题，我有去参加过这类的或这类的讨论几次。那我觉得蛮认同这样的一种讨论，其实它有点像焦点团体的讨论，然后把各种不同的人的聚集在那个地方，大家针对一些问题去谈，那都会有助于很多事情的。那我是去几次，都是去行政院参加这类的会议，对 V 台湾这个部分的会议。那我觉得一方面去收获也蛮多的，因为每一个人站在不同的角度去谈，那去的人其实应该也说都是专家，那个领域的专家，只是各个不，因为同一个问题它有好几个不同面向，他们就找不同的专家来谈那个问题。那我觉得那个收获是蛮多的。那这一次的协作会跟那之前那几次去台湾的经验有什么不同的地方？不同的地方应该是参与的，因为去台湾的一些提案里面来讲，其实那个它比较特定议题，然后再来就是参与的人数有限。那这一次的这个里面，我想一个更重要的是面对提案跟消费者的沟通，那个是蛮好的。那不是只是大家在发表意见，那有些时候可以坐在那个地方跟消费者大家把不同的理念想法做一个沟通，
因为也有助于了解每一个人不同的想法。我觉得那个是蛮是一种收获了。结束之后，法务长这边有没有觉得这样子跟政府、民众还有其他学者等多方利害关系人的沟通，可以怎么样调整的更好？调整的更好，我其实有时候在想，就是说，我不知道为什么当初会设五千，那由于是五千，它是一个应该会一个原因而来的设定的这个东西，但是现在网络的这种操作的方便跟发达，跟很多人都喜欢在网络上看一些问题来讲，好像有时候五千的门槛也蛮容易达到的。好，那所以我就会觉得说，任何一个当一种公众议题，然后跟政府沟通，这是好的，因为让民众有管道去发出声音是好的，因为过去民众通常就是弱势嘛，我们在讲说，照道理政府要服务民众啊，可你要知道民众走进政府是不容易的，你去反映问题是不容易的，而且你的问题要被形成政策，那几乎难上加难。那所以它是好的，但是有时候我们可能也必须要去稍微理解，就是说会不会如果门槛，会不会应该有不同的议题设定不同的门槛？好，应该依照不同议题设定不同的门槛，因为否则有些时候会不会，大家可能是某一段时间民众的这种鼓动或情绪，然后很多议题就轻易的就通过那个门槛。那你要通过那个门槛之后，其实要参与的任何其实还是要有准备的。以这一次民众提案里面，我们当初也是。同仁也是花很多心力要去准备那个说明，准备那个内容。对，所以说这是有些议题，因为它要形成议题，因为应该这样讲，这是一个公众平台，那它会受瞩目的。如果那个议题在那个公众平台被承案，那很多人会不会觉得说，社会上会不会有些人觉得，那好像是对的？假设我现在假设说。那样的提案是不对，那的是个不好的提案的时候，可能会导引成另外社会一个想法，说，那是对的，对，那会不会某一种人的价值观因为这样就会被偏离？所以我还是会觉得说，应该依照不同的议题去设定不同的门槛。那这样的话，假设这些议题行政部门要参与，你也不会造成它某些根本就是假议题，那为什么要造成这么多？资源的投入的浪费，对，非常实际的建议，谢谢。谢谢。我还有想问一个比较技术的问题，是，就是因为我们在尝试各种可以比较帮助大家讨论的方式，那主要有四个我们比较主要用到的技术，想问法务长这边对这四个技术的看法。第一个是 Slido， 就是我们可以让大家去在你可能不用举手你讲话，然后你可以自己打字去问问题。或是你有想法都可以透过那个 Slido 发表。请问对于这个工具，在会议里面扮演协助沟通的看法是？那这是好的，不是每一个人会愿意讲话。对，如果有一个地方是那个地方，想发表意见的人，那他用那样的工具去发表他的看法，其实是好的，因为我发觉越来越多的人已经善用网络之后，表达能力没有这么好。你要方便那些人可以愿意去表达。那我找当面有使用这个管道去发言。我没会，我当天就是坐在那个地方，然后一方面听着这个消费者他的想法，因为我记得那时候我还陪着那个工业局的科长，然后跟提案人，然后在那边沟通他们的想法，了解他们到底想的是什么。是，就是实际的。对。逐字稿其实是有助于，就是说，因为很多会议经常当大家在会议做会议记录的时候，当然都是 summarize 重点嘛。那逐字稿的好处是说，当有些东西有问题、有争议的时候，我们可以对逐字稿去了解当初的争议是什么。对，
那第三个是心智图的部分，就是早上的时候。那我觉得那个是最大的帮助。真的吗？会不会有难，就是资讯过量难以吸收的问题？不会，因为其实心智图这种，因为我记得我们最近在会内也有人在讨论，就是他们用什么方式去记录或去记忆跟思考一些分析一些的问题，那就有同仁都提出来都是心智图，因为那是分析一个事情一个蛮好的一个东西。很多人在思考一个问题，就是垂直思考。其实心智图吧，它有带动的是一个水平思考，把一些问题去做厘清，因为那是好事。那所以说，我觉得我个人有时候平常在想事情的时候，我是一直画，也是类似那样的东西在吹，所以我个人觉得那是好，去厘清问题是好事。那第四个是概念发展单，就是下午的时候有让两次去分两组，然后概念发展单就是有问题，然后你的解法，然后你遇到什么困难，那你最后这件事要怎么做？一个引导式的方式帮助大家产出一个比较完整的概念。那请问你对这个东西？老实说，那个概念发展单我当天没有在用了。不过那个是过程之中，只是说大家在讨论的时候，最后要去分享出来，就是说，哎，你们看待那个问题的一个解法或是什么？我没，但是确实，一个东西应该这样讲，就是说，民众当提这样的一个问题出来之后，那要让这个问题能够后续能够去处理去解决，那。方向也许不见得都只有一种，那愿意让大家把自己的想法透过那样东西整理出来，然后最后，这个提案最后要去 follow 要去后续去执行的人，他也不见得只有针对这样一个问题，只有采取一种方式啊，他可以衍生好几种的衍生的问题，可以共同去处理，我觉得那是对。不好意思，其实还有第五个。直播当初没有用到，那如果假设当天有直播的话，不知道这个技术对参与者来说，特别是法务长自己本人会不会排斥，或者是还是会觉得照我的方式是好的？直播我现在就只有V Taiwan 的时候应该有直播，我记得。那在立法院现在也有直播，其实。直播也许某种程度它的好的地方是说，哎，让很多没有参与的人了解状况，但它也有一个可能不见得每一个人会适应的地方，就是说他怕他在那个地方讲的一些话，因为你知道有些时候当在谈一些问题的时候，说不定临时性的问题或者他可能思考的没有那么周详，如果你今天要他直播出去的时候，那有的人可能会担忧或者是紧张，所以直播这个东西，我倒是觉得是它应该可以考虑不同的会议里面去用。当对会议的性质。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是，就是目前这个提案走到今天为止的结果是说，它已经采纳了大部分民众提案的意见。那我们也把它做成了一个很正式的应记者不得记者之上这样的一个规范性的文件。那如果行政院的小宝书那边通过他们大会的审议之后，就会成为一个很很具体的结果。对。那法务长认为说到目前这个案子走了一年多到今天为止这个结果，他有没有除了提案人的案子真的成真之外，这整个过程。我强调的是过程，不是结果。这整个过程有没有可能那么一点点的提升了政府跟民间，甚至跟工会之间一干利害关系人等之间的信赖度？因为我老实说，我们推动这最重要的，我们在乎的是有没有提升大家对政府的信赖。我如果先从工会角度来看这个问题的时候，如果它带给我们在运作后续去 follow 这个提案到最后能够走到最后要有成果的过程当中，我们有时候在讨论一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可以跟他讲，哎，这是当初民众的提案，这是当初什么什么，你让在谈在沟通的过程中有的东西是有一个依据，
那从政府的角度也一样，就是说，哎，这是当初民众在利用这个平台他所提出来的，然后大家有这样的一个东西。那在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一定会有这个想，如果你不这样做，你怎么回应民众？对吧？一定会有这个想法。那无形中其实会制约了，就是说，当不想把这个东西完成的一个念头。你想，你当因为你经过这样一个程序，也提出也走到这样一个，有这样的一个东西的时候，那请问你不要把它完成吗？还是要半途而废？那你半途而废，你又怎么去说这件事情？所以他会某种东西，他也会制约的，就是说，哦，想要不讲的比较那个叫糊弄，他会制约了这个。然后从业者的角度来讲，必须这样说，就是说，对他们也会制约，因为过去有时候我们在做一些沟通的时候，业者总会说那是你们工会的意见，对，你们可以代表这个，或是你们工会自己想的，或者是什么。但是有这样的东西出来之后，业者他们在就算是他们要 defense 或反映一些东西的时候，他们总也会去顾虑说，哎，事实上就是有人提这个问题啊。好，所以某种程度有这样的一个厘清之后，一定会让这些，我还是称它叫利害关系的，大家在看这件事情的时候比较能够聚焦，然后也会产生某种程度的制约，不会让有一些东西因为这样就半途而废。就算要半途而废，你总要有交代。对，我想这是整个来看它的优点是这个。